对，人工点焊，点焊完了以后，直接过来焊就行了。这是9个6斗，6斗。焊这种硬的是这种大的，应该它节能效果高。它不是比人工高的，但是呢，它不起早。你这个人下班了，下一个人来了以后一样让他干活，而且呢，你像焊过活的，你跟这个人是焊下班持续的，但是它。